前哦，可能稍微再讲一下，就是刚刚这个合格不合格有没有？我们有利用那个常用里面的设定格式化条件有来做。但是如果说我今天希望 VBA 输出的时候，也顺便帮我加格式的话哦，那其实也非常简单。这个额外补充一下，如果你要变更的是不合格的，请你输出资料之后在下面 Enter 一下，然后呢，在储存格里面呼叫什么？呼叫一个物件。这个物件的话呢？点哈，先打 sales 啊，不要加刮胡，刮胡最后再加，因为如果你加了刮胡之后哈，你如果加了刮胡之后呢，你再点哈，它不会提示哦，特别说点下去它不会，它提示不会出现，所以呢，我的习惯是这样，会先打 sales 的这个物件集合，打一个啊点哈，然后呼叫它什么？因为我要做那个字型的格式，字型方面，我希望把它填颜色，那填颜色的话呢，基本上就是在字型这个区块里面。然后呢，把颜色呢变更为红色。那这个叙述的话，如果在 LVBA 里面，其实很简单，就 form 啊 ，form 嘛 ，form 物件嘛，点什么呢 ？form 物件点，它里面有很多属性，有没有？这个物件里面有很多属性，指的就是说它要设哪些外观嘛，啊，包含什么呢？像bold 就是出题嘛 ，background 就是背景嘛，啊，颜色的话有没有？就是我们要的，有没有？你就很直觉的啦，其实物件的观念呢蛮直觉的，它就是跟你上面看到的都有，全部都帮你列在清单里面。那等于什么呢？特别注意好，如果将来你在 VBA 里面，只要遇到颜色，你就要记得一个函数叫做 RGB。应该 RGB 应该知道什么颜色吧？哈，就是其实是三原色嘛。R 就是什么呢？红色 ，G 就是绿色 ，B 就是蓝色，红、绿、蓝。OK， 好，特别注意哦。用这来设定颜色，前刮弧。那颜色的话，它是这样规定的，就是总共是2^8次方，256种颜色。可是不是从一开始，是从零开始，所以最小是零，最大是多少呢？255，因为从零开始嘛，会少一嘛，所以零是最小。那如果说你今天红色要全部的话，你就打25，逗点。绿色要多少？没有零。逗点零 ，OK， 好，所以这就要，如果你今天要红色的话，那就是什么 RGB 嘛，刮弧，红色全部，那没有绿色，没有蓝色，这样就红色，就红色，应该可以理解啊 ，OK， 好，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写好了。那记得啊，最后呢，请你把那个刮弧再补上去，指的就是这一个储存格里面的字型跟颜色帮我变动哦啊，如果你忘了加这个刮弧的话哈，它就会变成什么呢？这个工作表里面所有储存格。都变成红色色 ，OK 哈，所以那为什么后加啊？我刚刚讲过了，用那个清单啊。那如果你不影响，没关系，你就自己打，它只是提示而已。你就是打完点 form 点 color 等于 RGB 这些串哈。那做完之后的话呢，你可以怎么样？直接再把它试一下，有没有？这样的话按下它，就会有合格不合格。那你会发现，就跟刚刚旁边这边还蛮像的，OK， 这边就出来了，合格不合格哈。然后清除，合格不合格？好，这个是第一个就是顺便补充一下，利用那个 font color 去变更颜色。所以以后VBA 里面你可以先输出资料，再去设定格式是没有问题的。好，也就以后了，反正比如说你多少以上多少以下，像个股票一样嘛，多少跟昨天比有涨有跌，设定不一样的颜色，其实对于 VBA 来说是还蛮简单的事情。接下来的话呢，如果我今天要多重，所以乘积多重把它改成 ABCD， 那 ABCD 要怎么改，特别注意，我这边的话一样在那个我们这个模组里面增加一个叫乘积多重，那我是拿什么呢？拿刚刚的这个来改，所以我刚刚把那个刚刚的乘积的这个程式有没有把它 Ctrl-C,Ctrl-V 把它贴过来，改一下名称，名称的话也许改成那个叫乘积多重，多两字，因为呢Sub 的名称，在 VBA 里面不能重复了，这个名称不能重复。那需要改什么呢？第一个，把那个依然的资料呢大于等于80，那我就输出合格，把它改成 A。可是问题来了，后面怎么办？我特别去哦，在那个地方，在那个 VBA 里面，如果你是多重判断的话，第一个是 if， 那第二个的是什么呢？你可以再把这个 if 上面这两行复制一下，然后 enter 一下，把它背到前面去贴上。贴上之后的话，这边把它改成70，这边改成 B。不过特别注意哦，在逻辑里面，不能有两个 if， 第二个 if 叫 else if， 所以你特别注意，在前面这边加一个 else， 这个有点像，if 是首先啦，else if 就其次嘛，然后呢还有吗？还有，
所以你再把第三个是 Ctrl C 一样、哦、把它贴到 Enter 一下，然后 back 到前面去贴上，然后改什么改 B 啊，这边的话就是60分以上就是 B、哦、就是 C 了，更正一下、哦、然后 else 的话就是 D、啊、当然你这个 D 的话你也可以怎么改成红色字啦，也 OK、哦、然后把它保留啊，做完之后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执行。那你会发现、哦、它跟刚刚最大的差别、哦、基本上就是这个 else if、哦、else 加一个 if、哦、因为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第五次反正、哦、你如果以后呢会有很多重后面的逻辑都是 else if 一直往下一直往下，它不管有几层，像那个函数里面最多七层嘛，可是这边他们好像没有七层限制、哦、其实我们以前也做过三十层二十，不过没有人用那么多啦，大概只要你要做多重的判断的话都可以用 else if 部分、哦、分别把它一个一个输出，做完之后的话呢那你就可以怎么样，可以把它直接就执行过之后的话你会发现 A、BCD、哦、那D 的部分呢一样输出有红色字 OK， 可是、哦、假如说呢我希望、哦、除了输出资料之外也能够改变顺便改变格式的话，刚刚如果用函数来做的话我们可能需要还要再到设定格式化条件里面的新增规则，对，可是 VBA 里面不用哦。我如果希望怎么样做几个变化、哦、第一个呢我希望刚刚我在举例啊、哦、A 变成蓝色，B 变成底色好了，好底色 ，C 加框线外面就是因为它一个储存格有四个边嘛，上下左右、哦、所以呢这个框线帮我画起来。那 D 的话呢，除了红色字之外，再加凸底，那这个要怎么做哦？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们可以再把刚刚乘积多重、哦、一样哦，这个开发人员里面、哦、一样把乘积多重乘积这边复制。然后呢贴到底下吧，乘积多重，那不过乘积多重里面呢我改乘积多重后面加个颜色好了、哦、那范围的话一样是 for i 等于2到最下面一列，这个我把它复制一下，我刚这个没改到2到7把它改成2到最下面一列、哦、那做什么呢，如果我今天呢希望、哦、它输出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哦、这样看比较清楚，如果说我今天输出 A 的时候帮我还有没有？所以底下字改为蓝色的话，哦，这个我大概几个，我们这几个哦比较重要的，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好了。那你们可以对照一下那个我们的这边啊、哦、，OK， 这个是最后做出来的 A、B、C 的结果。那如果希望呢 A， 请你帮我把它改成蓝色字，它其实就刚刚我们做过了。如果你忘记也没关系，你可以怎么样？第一个哈、哦，习惯是这个先把 sales 这个几个字复制过来，少打几个字，点一下。设定它的 font 的什么呢，点 color、哦、所以你打个 C 它会跳到 color 等于什么 RGB， 蓝色的字的话是没有红色逗点没有绿色逗点全部都是蓝色的，这样就 OK 了，应该可以理解了、哦、可是你有同学说老师可是有些颜色呢我不知道 RGB 是多少怎么办，其实非常的简单，你只要在常用有没有常用面板上面有个油漆桶，对不对，油漆桶这边呢你点其他色彩，这边这个、哦、油漆桶嘛记录答案有没有，反正你随便点它就 RGB 的、哦、比如说点下去嘛你要哪个颜色红色好了、啊、点黄色都按指令旁边会出现什么有没有 RGB 三原色，这边有了25250就是黄色的，好 OK，那其他颜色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你随便你找一个你喜欢的颜色，假设紫色这个啊不这个有点粉红 pink 这个哈、哦、好假设你喜欢 pink 颜色好随便一个好了制定一下有没有，这边就有了255120，你就把这几个数字怎么样填到 RGB 的后面那三个数字就会产生你要的颜色，所以任何颜色、哦、都可以，不过一般在 Excel 里面、哦、比较少人、哦、把那个颜色做得这么多才多姿啦，好没有，不过、哦、我觉得这个创意、哦、就是要跟别人不一样，所以以后呢你可以记得啦 VBA 里面 RGB、哦、配合那个油漆桶的制定、哦、任何颜色都可以变出来，而且千变万化，所以以后 Excel 里面谁说不能够很多才多姿啦、哦、就是有很多颜色出来，而且甚至它可以自动乱数产生颜色，因为我之前也用过随便变化，哇那个 Excel 颜色非常的鲜艳，打开起来完全不过，
导致可能会不会哈、哦、又变得比较不正式了、哦、感觉好像有点太花俏了哈、哦。跟各位讲一下，主要在这个地方、哦、可以做设定。好，那再来的话呢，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变出画面上看到的这几个效果的话，那基本上、哦、我们就是把那个 A 输出之后，利用那个啊刚刚讲的哈、哦，然后再把那个刮弧加上去。所以第一个哦，蓝色字的话，这样就做出来 ，RGB 00255哈、哦。第二个的话，底色部分的话怎么做？其实也是一样，你可以Cells、哦、它里面的话呢，会有一个点，有一个叫 Intro 的一个物件，底色物件不是缝哦，缝是指的是它的字型，那底色又是另外一个物件，叫 I 开头的，你可以找到 I 往下呢，找到一个叫 Intro 这个，好、哦、，Intro 这个就是我们底色物件，那底色物件里面的话呢，一样哈、哦，你可以点，它一样会有 Color， 所以你会发现底色它有这么多设定。好，大家有些可能暂时用不到，你可以先略过。Color 应该用得到，等于什么呢？红色就是什么 ？RGB， 前刮弧，什么？255，逗点255，逗点零，红配绿哈，啊就黄色。好，红色加绿色配出来是黄色。OK 哈，所以好，那最后记得把刮弧呢再加上去。这个动作一定不要忘记啊，因为之前有同学忘记啊，一执行之后呢。发现怎么样呢？它所有的底色呢，通通都变成黄色的，啊、哦，因为就没有刮弧。刮弧意思哪一个储存格啦？如果你没有加那个刮弧的话，就全部的储存格通通变成黄色的底色哈、哦。然后还有框线，哎，框线怎么设定呢？一样哈、哦，你就是 sales， 然后呢点，那顾名思义嘛哈、哦，框线的英文是什么？就 border 加 s， 哎，为什么要加 s？ 因为上下左右不是四条线吗？它是复数，所以一定是 borders。OK 哈、哦，然后呢，颜色的话呢，哎，不一定颜色啊，对我颜色要红色，点什么呢？一样点 color， 等于什么呢？红色一样是 RGB 嘛，好、哦，所以你打 RGB 前刮弧255，逗点零，逗点零，后刮弧。然后记得一样、哦、把这个给加到、哦、这个 border 物件，意思就是帮我把这一个储存格画框线、哦啊、当然未来如果说你要针对的是一个范围，你就是给一个范围 range 物件， range 物件里面呢也都一样会有字型、底色跟 border 都会有，所以范围跟、储存格物件、哦、两边是相通的。OK、哦、只是一个是单一个储存格，一个是某个范围、哦、这样应该没问题吧、哦哎、我们的那个字的颜色 A 改成蓝色， B 改底色， C 加一个红色的框线， D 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什么呢，加粗体，粗体的话呢实际上除了红色字之外、哦、多一个其实也是利用什么，利用那个缝的这个物件点缝、哦、所以你打一个缝物件，然后呢点什么呢，它有一个叫 color， 上面有一个叫 bold， bold、哦、bold 这个就是加什么，加粗体，但是呢粗体、哦、一个是按下去有，一个是没有按，所以它其实只有两种选择，一个是 true， 一个是 false， true 就是加，另外 false 就不加，所以呢我如果要加的话，我就打等于什么，等于 true 就好了，不过它好像不会出现那个让你可以选的啊 ，true for， 所以怎么办呢？自己打 true，OK，、okay, 好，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出题，再把框线这个部分这个储存格呢搬过来 ，OK， 这样就完工了，好、哦，应该可以看懂吧，哈、哦，所以以后的话 ，VBA 哈、哦，我觉得它更厉害一点，就是它除了可以输出资料，也可以顺便变更它的格式。好、哦、啊，这样一输出之后呢，你会发现呢，哎，就整个呢看到的结果，好、哦，但是再来就是输出之后啊，如果你要清除啦，如果你用之前的清除，发现哈、哦，好像那个效用哈、哦，只有清到资料，但是没有清除它的格式。OK， 所以哎，糟糕，要怎么改格式呢？所以哈、哦。格式如果要加了上去，当然你要把它拿掉，否则的话，如果你没有把它拿掉的话，怪怪的。所以啊，这边的话，我有一个什么，
多加颜色之后，有一个清除颜色。清除颜色啊，这个我可能因为那个后面追踪没有追踪啊 ，for i 等于二到七这边好像我刚刚也没有把它复制过来 ，Ctrl C， 让它可以追踪到底下。再来就是哈、哦，要清除什么？哎，清除它的颜色加上去嘛哈、哦，那要怎么样把它拿掉 ？OK， 几种做法了哈、哦。那、啊、请各位先试着哈、哦，把刚刚的一、二、三、四先做完，好、哦、啊，待会我们再来看如何针对那个哈、哦、我们的刚刚加上去的颜色，怎么很简单的把它拿掉，好、哦，大概是这样子 ，OK， 嘿。